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帮实拍车评。我现在坐在一辆上汽大通 G50 的车内，然后来看它这个在车内的中控占了比例很大的这样一块大的中控屏幕，它也有里面会有些什么样的功能。然后这辆车的一个中控屏幕呢，它是需要在使用的时候会需要激活才可以进行使用，然后如果说现在它是没有激活的状态的话，它就只能是显示一个即将要激活的一个界面。然后这辆车在没有激活的情况下，在这儿是显示它的空调啊，空调现在是调的，对，它激活失败，因为我们现在没有用那个用户的一个账号。这是它的空调，然后这是车辆设置，包括驾驶辅助、灯光、空调、后视镜，然后在这里是它的通知中心，然后下面是它的360全景影像啊。功能呢，在没有激活的状态，车辆的功能是可以使用的。然后你要用车机的智能功能呢，比如说那个智能语音，然后车载导航，这些都是需要在激活之后才能使用的。当然它这个显示啊，能够，因为对于这样大的一个车身来说，这种360全景影像这种便利度还是很高的，